直苦等的功夫续集迟迟没来，而周星驰另一部耗资10亿的大片《美猴王》却先来了。这部电影是一部由好莱坞制作的动画片，由周星驰担任监制。也有人看到这个美猴王的造型，不禁怀疑真的不是来搞笑的吗？不过有好莱坞专业动画团队的操刀制作，再加上周星驰的监制，这部《美猴王》还有点挺让人期待的。几千年来，由如来佛祖掌管的全宇宙，一切都很平衡。直到一天夜里，一颗石头里蹦出了一只猴子。小猴子刚出生就双眼冒光，它也犹如好奇宝宝一样，四处乱射光芒。可两束光线却直抵天庭，玉皇大帝正在开会呢。被这两道光吓了一跳，贪玩的玉毛也随着光线跳下了凌霄宝殿。玉帝大怒，这是何方妖猴，竟可以胡乱放电？赶快派天兵除掉他，以解我心头之恨。如来佛祖突然现身，这猴背负着重要使命，随他去吧，他有自己的路要走。既然佛祖都发话了，玉帝也实在不好说些什么，还是先研究七夕送娘娘什么礼物吧。小猴子很快遇到了同类，不过猴群对这只外来猴还是有些排斥，而且小猴子还是个现眼包，不禁让猴王对他一番教育。只有天上的神仙才有资格不遵守规矩，你不过是一介凡猴，还是要守好本分。可小猴子哪能听他的这番说教，再一次搞得猴群猴飞猴跳。动静惊动了对面水帘洞里的妖怪，也抓走了一只猴子。猴王彻底怒了，将所有的责任都怪罪在小猴子的身上，也赶走这只外来的野猴子。小猴子不甘被辱，也不再跟猴群为伍，自己回到出生的山顶苦练本领。随着一天天过去，小猴子也长成了大猴子。他也再次遇到了那只怪物，这家伙竟然是老虎精，手臂还套着铜环，也不知道跟上期有什么关系。小猴子依然不是对手，又一个猴被老虎精抓走。小猴子认为如果有个趁手的武器，他比较能击败老虎精。猴王不屑地出了个主意，海里的龙王有着数不清的宝物，你如果有胆量，不如前去讨要一个。小猴子二话不说，直接跳进了海里。此刻龙王正在欣赏自己的至宝定海神针，却不知有个猴子已经相中了这件宝物。定海神针仿佛一直在等主人一般，当小猴子的手掌摸了上去，如意金箍棒几个大字也突然显现，小猴子也轻松将它变小，成为了自己一生的兵器。龙王都懵了，我的宝贝棍子呢？他直接给玉帝打去电话，有个猴偷走了我的宝物，可能会为非作歹。玉帝哪有闲工夫搭理他，直接将他打发了。有了金箍棒，小猴子信心大增，直接冲进水帘洞就要单挑老虎精。棒子也果然给力，甚至都没用小猴子自己动手，他就控制小猴子将老虎精打得飞上了天庭。打败了老虎精，小猴子也成为了领袖，众猴子也纷纷高呼他为美猴王。老猴王却对他发难，说至少要打败100只妖怪，他才是真正的美猴王。于是这天开始，美猴王就开启了他的除妖大业，几乎将所有成精的怪物都打了一遍。直到去击败第100个怪物时，他来到了一个镇上，大街上却一个人都没有，只有一家饭馆还有那么几个人。不过老板娘这造型摆明了就是包租婆啊！听说镇上有个喷火的妖怪专门抓小孩，美猴王问都没问，就直接干飞了那个最不像怪物的小孩。别忘了什么怪物都逃不过他的眼睛，那个小孩果然也变化成了妖怪，他就是红孩儿。不过这阵遇到是不是略微有些早了？哪怕红孩儿使出浑身解数，也不是美猴王的对手，气得他大放火球，把村子都搞得一片狼藉。最后连自己的火焰枪都被打飞，又险些扎到玉帝。咱就说这天庭就没有个防护罩吗？这想来就来是不是有些太亲民了？美猴王轻松打败最后一只妖怪，身边的孩子小林却想成为他的助手，哪怕只帮他拿拿武器。美猴王当然不同意，他可是个独行侠。不过小林还是固执地跟上了他，美猴王也只能暂时留下了这个女助手。已经打败了100只怪物，美猴王下一步就想成为神仙，而成神的第一步也肯定要拥有不死之身，所以按照副本的顺序，他也直接来到了地府，向阎王索要生死簿。阎王并没有搭理这只破猴，美猴王只能带着小林偷偷溜了进去。他要找到自己名字的卷轴，并把名字画下去，可这点就比较难了，因为美猴王现在还没名字呢。就在两人研究怎么找卷轴的时候，阎王爷也现身了，他要教训这只不守规矩的讨厌猴子。
趁着两人打斗，小林也终于找到了属于美猴王的卷轴。这里的确有点不像话了，他咋知道自己叫孙悟空的呢？划掉了自己的名字，悟空的金身浮现，他也获得了长生之身。阎王一看自己也打不过这只猴子，只能跟玉帝视频救援。玉帝也告诉悟空，你虽然有了长生之身，但也只能算半仙，因为你还会战死，想要永生不死是不可能的。猪队友阎王此刻却说，玉帝大人，咱们不是有一本永生秘籍吗？玉帝彻底气疯，悟空也轻松就抢走了那本秘籍，然后逃出地府，只剩下阎王在那发狂。我感觉他怎么像是故意的呢？翻开永生秘籍，第一个办法就是